안녕하세요. 도도한 중국어입니다. 교실 속 초딩 중국어 오늘도 함께 시작해 보실까요? 动物王国要开大会。动物王国要开大会。老虎让狗熊通知大家。狗熊用喇叭大声喊：“大家注意，动物王国要开大会，请你们都参加。”一连说了10遍。狐狸奔来了，对狗熊说：“你说100遍，大会也开不起来。”为什么？狗熊问。因为你没告诉大家，大会在哪一天开？是今天，还是明天，还是……狗熊一听，伸了伸舌头，做了个鬼脸，连忙说：“对，对，对。”于是就去问老虎。老虎说：“大会就在明天开，你快去通知大家吧。”狗熊又用喇叭大声喊：“大家注意，动物王国要在明天开大会，请你们都参加。”一连说了10遍。大灰狼跑来对狗熊说：“你说100遍，大会也开不起来。”为什么？狗熊问。因为你没告诉大家，在明天什么时候开？上午还是下午？几点钟开？狗熊一听，说：“有道理，有道理。”于是又去问老虎。老虎说：“大会就在明天上午8点开，你再去通知大家吧。”狗熊又用喇叭大声喊：“大家注意，动物王国要在明天上午8点开大会，请你们都参加。”一连说了10遍。梅花鹿奔来问狗熊：“大会在哪儿开呀？你得说清楚。”狗熊捶捶自己的脑袋，说：“我怎么没问清楚呢？”于是又去问老虎。哎呀，忘了说地点。大会在森林广场开，你再去通知大家吧。老虎对狗熊说：“请注意啦！”狗熊又用喇叭大声喊：“明天上午8点，在森林广场开大会，请大家准时参加。”一连说了10遍。这一次，大家都明白了。第2天上午，动物们都来到森林广场，准时参加了大会。지금부터는 한 문장 한 문장 따라하시면서 들어보세요. 动物王国要开大会。动物王国要开大会。
动物王国要开大会。动物王国要开大会。动物王国要开大会。 동물 왕국이 대회를 열어야 합니다. 老虎让狗熊通知大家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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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호랑이가 곰에게 모두에게 통지하라고 했어요. 狗熊用喇叭大声喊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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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곰은 나팔로 크게 외쳤어요. 大家注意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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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여러분 주목하세요. 动物王国要开大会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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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동물 왕국이 대회를 엽니다. 请你们都参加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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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모두 참석해 주세요. 一连说了10遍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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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이렇게 여러 번 말했어요. 狐狸奔来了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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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여우가 달려와서 对狗熊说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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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곰에게 말했어요. 你说100遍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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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너가 100번 말해도 大会也开不起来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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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대회는 열리지 않아요. 为什么？狗熊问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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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왜? 곰이 물었어요. 因为你没告诉大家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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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너가 모두에게 알려주지 않았기 때문이야.
大会在哪一天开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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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대회가 언제 열리는지, 是今天还是明天？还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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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오늘인지 내일인지 아니면, 狗熊一听，伸了伸舌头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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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곰은 말을 듣고 혀를 내밀고, 做了个鬼脸，连忙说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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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익살스러운 표정을 지으며 얼른 말했어요. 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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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맞다, 맞아. 于是就去问老虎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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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그래서 호랑이에게 가서 물었어요. 老虎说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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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호랑이는 말했어요. 大会就在明天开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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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대회는 내일 열린다. 你快去通知大家吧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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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빨리 가서 모두에게 통지해. 狗熊又用喇叭大声喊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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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곰은 나팔을 이용해 크게 외쳤어요. 大家注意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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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여러분 주목하세요. 动物王国要在明天开大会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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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동물 왕국 대회는 내일 열립니다.
请你们都参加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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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모두 참석해 주세요. 一连说了10遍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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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이렇게 여러 번 말했어요. 大灰狼跑来对狗熊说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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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큰 회색 늑대가 달려와서 곰에게 말했어요. 你说100遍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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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너가 100번 말해도. 大会也开不起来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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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대회는 열리지 않아. 为什么？狗熊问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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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왜? 곰이 물었어요. 因为你没告诉大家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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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너가 모두에게 알려주지 않았기 때문이야. 在明天什么时候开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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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내일 언제 열리는지. 上午还是下午？几点钟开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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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오전인지 오후인지 몇 시인지. 狗熊一听，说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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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곰이 듣고 말하기를. 有道理，有道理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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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일리가 있네, 일리가 있어. 于是又去问老虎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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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이리하여 또 호랑이에게 가서 물었어요. 老虎说。
老虎说。老虎说。老虎说。 호랑이는 말했어요. 大会就在明天上午8点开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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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대회는 내일 오전 8시에 열린다. 你再去通知大家吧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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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너는 다시 가서 모두에게 알려. 狗熊又用喇叭大声喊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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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곰은 또 나팔을 이용해 크게 소리 질렀어요. 大家注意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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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여러분 주목하세요. 动物王国要在明天上午8点开大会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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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동물 왕국이 내일 오전 8시에 대회를 엽니다. 请你们都参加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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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모두 참석해 주세요. 一连说了10遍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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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이렇게 여러 번 말했어요. 梅花鹿奔来问狗熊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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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꽃사슴이 달려와 곰에게 물었어요. 大会在哪儿开呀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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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대회는 어디에서 열리나요? 你得说清楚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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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정확히 말해 주세요. 狗熊捶捶自己的脑袋，说：“狗熊捶捶自己的脑袋，说：狗熊捶捶自己的脑袋，说：狗熊捶捶自己的脑袋，说。” 곰이 자기 머리를 쥐어박으면서 말했어요. 我怎么没问清楚呢？我怎么没问清楚呢？
我怎么没问清楚呢？我怎么没问清楚呢？ 나는 왜 제대로 안 물어본 거야? 于是又去问老虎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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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그래서 또 호랑이에게 가서 물었어요. 哎呀，忘了说地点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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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아이고, 장소를 말하는 걸 잊었네. 大会在森林广场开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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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대회는 광장숲에서 열린다. 你再去通知大家吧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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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너는 다시 가서 모두에게 알려. 老虎对狗熊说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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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호랑이가 곰에게 말했어요. 请注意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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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주목하세요. 狗熊又用喇叭大声喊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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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곰은 또 나팔을 이용해 크게 외쳤어요. 明天上午8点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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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내일 오전 8시. 在森林广场开大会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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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광장숲에서 대회가 열립니다. 请大家准时参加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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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모두 정시에 참석해 주세요. 一连说了10遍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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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이렇게 10번 말했어요. 这一次，大家都明白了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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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이번에는 모두가 이해했어요.
第二天上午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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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다음 날 오전. 动物们都来到森林广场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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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동물들은 모두 광장숲에 와서. 准时参加了大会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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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정시의 대회에 참석했어요. 전체 내용 다시 한번 들으시면서 오늘 수업은 마치겠습니다. 감사합니다. 动物王国要开大会。动物王国要开大会。老虎让狗熊通知大家。狗熊用喇叭大声喊：“大家注意，动物王国要开大会，请你们都参加。”一连说了10遍。狐狸奔来了，对狗熊说：“你说100遍，大会也开不起来。”为什么？狗熊问。因为你没告诉大家，大会在哪一天开？是今天，还是明天，还是……狗熊一听，伸了伸舌头，做了个鬼脸，连忙说：“对，对，对。”于是就去问老虎。老虎说：“大会就在明天开，你快去通知大家吧。”狗熊又用喇叭大声喊：“大家注意，动物王国要在明天开大会，请你们都参加。”一连说了10遍。大灰狼跑来对狗熊说：“你说100遍，大会也开不起来。”为什么？狗熊问。因为你没告诉大家，在明天什么时候开？上午还是下午？几点钟开？狗熊一听，说有道理，有道理。于是又去问老虎。老虎说：“大会就在明天上午8点开，你再去通知大家吧。”狗熊又用喇叭大声喊：“大家注意，动物王国要在明天上午8点开大会，请你们都参加。”一连说了10遍。梅花鹿奔来问狗熊：“大会在哪儿开呀？你得说清楚。”狗熊捶捶自己的脑袋，说：“我怎么没问清楚呢？”于是又去问老虎。哎呀，忘了说地点。大会在森林广场开，你再去通知大家吧。
老虎对狗熊说：“请注意啦！”狗熊又用喇叭大声喊：“明天上午8点，在森林广场开大会，请大家准时参加。”一连说了10遍。这一次，大家都明白了。第二天上午，动物们都来到森林广场，准时参加了大会。